每天八次小便最正常，一天八次，总量不超过3000毫升。如果饮水量并不多，但是小便超过八次，就叫做尿频。很多人以为老想尿，肯定是肾虚，其实大多数尿频和肾无关，小便次数多，但尿量少，有可能是膀胱和尿道的问题。如果次数多，而且尿量也不少，则有可能是内科代谢性疾病，比如糖尿病或多尿症。二、晚上起夜最好一次，一天八次小便，白天七次，晚上一次是最佳比例。起夜太多，一种情况是因为睡前喝水多造成的，这是正常情况，没有必要为了不起夜刻意减少晚上的饮水量。充血性心力衰竭、高血压患者需要控制全天饮水量，晚上喝水多，早晨起来了眼睛和脸会浮肿。其实只有肾有问题的人才会这样，健康的肾会正常代谢，不会造成浮肿。很多老人为了减少起夜，晚上一点水也不敢喝，时间长了反而会让尿很浓，导致膀胱结石等疾病。如果晚上没喝多少水也总起夜，每次尿量多，说明可能有内科代谢性疾病；每次尿量少，说明可能是膀胱和尿道出了问题。三、排尿频率，喝水后30到45分钟，水在体内正常代谢需要30到45分钟，相当于学校里一堂课的时间。但如果排尿频率高于或低于这个数字，也不一定代表肾脏出了问题。水在体内停留时间长短，主要受两个因素影响，一是吃的咸还是淡，二是吃的多还是少。此外，天气的冷热也会影响排尿时间。除此之外，男性排尿时间明显变长，连续性不好，有滴滴答答的感觉，排尿困难，尿无力。中老年男性夜尿次数增加等症状，都是前列腺疾病的信号。四、尿量，每天1500毫升，每天排出的尿量大约是1500毫升左右，这是正常尿量。但只要每天尿量多于400毫升，少于3000毫升都没有太大问题。如果少于400毫升，就叫做少尿，正常人几乎不可能出现。一旦发生，大多累积性肾衰竭。多于3000毫升叫做多尿，多为糖尿病或尿崩症等内分泌疾病，也可能是精神性烦渴症。慢性肾功能衰竭患者也可能出现多尿，尤其是夜间尿量增多。特别要指出，不少人认为多喝水、多排尿就能排毒，这完全是个误区。只要排尿量在正常范围内，就足以把体内毒素排出去，没必要刻意的多喝水。五、状态，尿液澄澈、泡沫少、淡黄、澄澈、透亮，是健康小便的重要标准。如果尿液中泡沫多，应该及时的去做尿化验。如果出现蛋白尿，可能是肾脏病造成的。临床上很少用尿的气味来辨别健康与否，所以尿味浓淡不用太放在心上。除非你的尿呈一种奇怪的烂苹果味道，那有可能是糖尿病的征兆。六、颜色，淡茶色，健康的尿液应该是淡黄透亮的，就像沏的第一遍茶水。但很多因素都会影响尿液的颜色，如饮水量、体温的变化以及食物、药物的作用。喝水多的时候，尿液可能像白开水一样是无色的；喝水少、出汗多的时候，尿液就可能会呈啤酒似的黄色。这些情况都是正常的，尿液偶有发黄、饮水后黄色减轻不是什么大毛病。但是一旦身体长时间出现尿频、多尿、少尿、排尿时间变长、连续性不好、尿液泡沫多，或尿液出现红色、棕色、乳白色、蓝绿色、紫色、黑色等怪异颜色，就要注意健康问题了，及时到就诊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